到了克斯冰川，现在进行冰川徒步。看这个湖面，真的就像一面镜子一样，特别的神奇。它这边呢也有新西兰的巨石阵之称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吴小亮大胖子。那我现在呢，人是在新西兰的基督城。今天呢，是我们旅程正式的第一天。刚才呢，我们先去租了车，现在呢，来到一家超市，买了一些补给，准备在车里面简单的吃一个早午饭，然后就正式开启我们这次的新西兰南岛的自驾之旅啦。我们呢是昨天到的这边啊，到这边已经是晚上的5点多了吧，就在机场附近住了一晚。我们今天行程呢主要是以赶路为主，要从基督城一直开到冰川小镇。我们明天会在那里有一个徒步的预定，车程呢大概是5-6个小时。我们会在路上呢停靠1-2个景点吧，然后希望今天的这个 road trip 一切顺利。Hello， 大家，那我们现在呢来到了第一个停靠点城堡山，就是我后面这个山了。就很巧哦，我们刚一路开过来，基本上都下雨嘛，开到这边天就晴了，所以就还蛮幸运的。但是就是这边风有一点大，所以你看我穿了一个 Z 先生的外套，但是还是光着腿，就还好，没有特别冷，但是会有一点风。大家你们看，就那边竟然是很多羊哎，我刚才都没有发现，就觉得他们好像就是站在那儿，有点像雕塑还是啥的。你看，真的就不怎么动。那这是我们来的时候的这条路，我觉得这样回看过去也蛮好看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呢已经沿着它下面这条路啊爬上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我周围全部都是一些巨型的石头。它这边呢也有新西兰的巨石阵之称了。然后它这个城堡山呢也是电影《纳尼亚传奇》的拍摄地。大家，那我现在呢已经到达我们今天冰川小镇的住宿点了。我们今天呢大概是从中午的快11点开到晚上快7点钟，然后到达了冰川小镇。我们今天的住宿呢是在一个农场里面，我们订的呢是它其中的一个房间，它的浴室和厕所呢是共用的。因为我们当时订的时候呢，能订的房间已经不多了，在我们能接受的范围内呢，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。现在就给大家快速的来一个 room tour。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房间，其实是比较一目了然的，基本上就是2张床。然后呢，我觉得主要是它外面吧，外面的风景还可以。你看它外面这个阳台还蛮大的，然后外面就是感觉是一个农场的样子。你看远方有一些羊啊什么的。可能是因为下过雨吧，感觉这个空气啊什么都还挺清新的。Hello， 大家，那我们刚才在民宿稍作休整之后呢，现在来赶我们今天最后一个行程，就是马瑟森湖。其实也是蛮特种兵的，因为现在已经是快8点了。因为新西兰这边它日落还蛮晚的，9点半才日落，所以就趁现在还有时间，还有太阳。因为明天也没有什么时间，早上是冰川徒步，下午呢就要赶去瓦纳卡了，所以就趁今天还有一点点时间来这边稍微的徒步一下下。马瑟森湖呢，它又叫镜湖。
去网上搜它的照片，经常能看到这个湖面上映着雪山的倒影，拍出来的图片都非常美。它这边是有专门的步道，需要小小的徒步一下，绕一圈的话呢，大概是1个半小时。就看今天这个时间允许我们逛到哪里吧。OK， 大家，那我们现在呢来到了马瑟森湖的第一个 viewpoint 了。看这个湖面，真的就像一面镜子一样，特别的神奇，好美啊！OK， 大家，那我们现在呢已经从马瑟森湖逛了一圈出来了。我们呢是绕着它绕了一圈，大概是花了1个半小时左右。现在呢是9点半，夕阳已经西下了。你看远处特别好看的这个夕阳，拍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马瑟森湖里面它一共有3个 viewpoint。但是第2个，它现在这个位置是长了很高的那种草啊，还是芦苇什么，就是被挡住了，所以其实呢，能看的只有2个。但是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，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，可以来这边看一看，散散步，环境也蛮好的。OK， 那今天晚饭呢，我们是在镇上找的一家餐厅，这家餐厅在 Google 上呢，评分有4分，对，而且它营业到11点，它这个营业时间还是蛮适合我们的。我点的是一个牛排，质还不错，它的调味啊，还有熟度什么的做的还蛮好的，还蛮嫩的。我选的是蘑菇酱的，我以为它这个蘑菇酱就只是单纯的酱汁而已，没想到真的有一大块蘑菇在里面。然后呢，叶先生他点的是羊腿肉，我尝了一下，说我觉得没有那么好吃，还是我的牛排比较好吃。大家来的话也可以点牛排试试看。人家的狗，这是我们的早饭。福克斯冰川徒步，这个项目还蛮酷的，直接坐直升机上冰川，然后在上面徒步。坐直升机的时候被分到了前排，视野超级好。据我观察，座位好像是按体重分配的，体重轻的坐前面。大概飞了4分钟左右就到了。下飞机之后，先穿上冰爪，然后就跟着向导正式开始冰川徒步啦。大家，那我们现在呢是踩在冰川上了，我们来到了福克斯冰川，现在进行冰川徒步。然后刚才我们是坐了直升机上来，那我觉得这个冰川真的很漂亮。冰川上面其实不是很冷。福克斯冰川是新西兰南岛非常有名的一条冰川，它的特别之处在于，你不用爬到很高的地方，就能直接接触到真正的冰川。像我们今天这样坐直升机直接飞上来，几分钟之内就从森林、山谷切换到了冰雪世界，这个反差真的还蛮震撼的。而且这里的冰川不是那种远远看看就好的，是真的可以走上去，近距离看到冰缝、冰纹，
每一块冰长得都不一样。你看这边由冰川融化的水汇集而成了小水洼，虽然很蓝很漂亮，但如果掉进去可能会有危险。徒步的最后还有一个小高潮，要穿越一段冰缝。有点冷。能吗？虽然只有短短一小段，但拉着绳子在窄窄的冰缝里慢慢穿过去，真的很有探险感。对了，长头发的姐妹记得一定要把头发塞进衣服里，别问我怎么知道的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刚刚结束完徒步在镇上面的一家餐厅里面吃午餐。那先说一下整个徒步的感受吧。其实我觉得整个过程还是蛮有趣的。像我一个不怎么运动的人，也不怎么徒步的人吧，上去也觉得可以接受，不会说很累、走不动啊之类的。他会走走停停，中间大概会给你讲解一些，比如说冰川的行程啊什么的。他会带你去一些拍照的地点，大家轮流在那边拍照，还是比较推荐大家来这里徒步。那如果你是喜欢户外的话，那肯定就更不用说了。那先给大家来说一下我今天穿了多少衣服吧，给大家一个参考。因为我们现在是12月底啊，今天是2024年12月31号。像我的话是最里面穿的一个吸汗的那种，算是内衣吧。在它的外面穿的是这个就是羊绒衫，然后呢在外面套了一个比较薄的羽绒服。最外面呢穿的是他们发的防水的外套，裤子的话是自己的裤子，外加他们发的防水的裤子。反正我穿这些在冰川上面，并没有觉得冷，也不会觉得说很热，我觉得是一个比较舒适的状态。然后我们今天他家餐厅有新西兰独特的绿色的淡菜啊，所以来吃一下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它就是外表，它的边上是有一点绿色的，就是大海的味道，新鲜的。你要说有多好吃，好像其实也还好。我觉得蘸了芥末稍微好吃一点，但是我觉得基本上跟普通的淡菜也没什么太大区别。我们点的这个披萨是叫什么 Meat Lover， 就全都是肉的那种披萨，有牛肉、有鸡肉、有培根，上面淋的酱是烧烤的酱。反正披萨我觉得就还行，中规中矩吧。